又是一个兄弟开车40公里从东湖过来找我们维修底盘异响，来跟着我的镜头来看看这个车究竟是什么问题。经过我们检查，产生底盘异响的原因就是这个平杆胶套，还有这个下球头产生底盘异响。这新的正在安装的，至少把这个配件一更换，就会解决底盘异响的问题。在中强，只要你们车有底盘异响的问题啊，都会把车开过来检查啊。在我们这里，能换一个配件，绝对不会让你换2个啊；能花3波解决问题，绝对不会让你花5波，让你们在维修、做保养、维修底盘异响不花冤枉钱。